你们对做微博拍照、能看照、拍面话，行业面的都做能看照、拍面话，面话是看照，宁波航海路走，东阿比亚塔走，多晒面的江湖，大卫别张天红的多留走。做跟天红的9年，这个大卫，大卫别张天红的张天红的。天红列表，天红列表，哦，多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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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，但是这个声音多牛，多牛，左根，左根，左根。天红的9年，天红的，天红的9，半九，大卫别张天红的张天红，天红的多多牛，多牛，多牛左跟天红的9年，大卫红，大卫别张天红的多牛，多牛，多叫皮子，牛就是辽，光华辽，在日本东京有个留学生宿舍叫光华辽，辽就是棚子的意思，多牛就是皮棚子，在沙漠里面搭着帐篷，多牛。给就是供天皇的酒就是饼子吃，就是大胃王饿的时候就拿别人的贡品吃，酒就是饼子 cake， 长就是进，这个长呢是一个方言，它这可以写成嗓子，它就是个嗓子，就是嗓就是个嗓，如果说写成上有时候不好理解。方言中比如说上言禁言的，上就是禁的意思，所以这个字就是个上字，它实际上是个上字，写在上面都不理解，就写成禁，对吧？禁上它就是个上，上言上财上就是禁的意思，酒就是饼子，半九九呀，半九九，就把泥巴弄成一个饼子，半九九这个九。大卫别张天红的多留，做跟天红的9年，就是大卫王饿的时候偷吃那个别人的贡品。有面分散几个国家，也要托付我们有面努力向上，死不待我，祝愿有面学业有成恩，走向文明进步，永享幸福平安，
海来能拥抱海，海来抱面平安。